息。谁无念，谁无声？入时无声无不生。换取机关莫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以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了增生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接根源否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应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见行见不看，镜里看行见不难。水中捉月真黏得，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抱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无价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藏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利。三生自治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神能向外夸精进。同他飞，任他同他棒，任他飞。把火烧天徒自疲，我闻恰似饮甘露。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冤亲，何表无生此忍力。宗一通，说一通，定慧圆明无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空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曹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闲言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无了无生，与诸融入何忧喜。入深山住然落，曾吟幽对藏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僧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养电摄虚空。视力尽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正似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成戒珠，心地应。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饰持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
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，万象森罗眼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，或达空波因果，茫茫荡荡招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取必逆而投火，还如必逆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当为子。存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心思意识。由是心意识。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领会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变现一夜水，一切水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，非色非心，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和交涉，不可毁不可赞。若虚空物雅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么得。默时说，说时默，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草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宗旨，明明佛敕曹溪士。第一家舍手传单，28代西天记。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主。6代传一天下闻。稍等一下哦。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弱多怨害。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身，殃在心；坐在心，殃在身。不须怨诉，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逆僧尘狮子住。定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
百年妖怪须开口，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只须真，不是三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荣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坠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玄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邓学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，种性邪，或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欲小癌，空拳纸上生实界，直至违越王师公。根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定欲依王争得矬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难疲达。只知犯众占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脱离荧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浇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。妙用恒沙也无极，四世供养感慈劳。万两黄金已消得，本物遂生未足愁。俱了然超百亿，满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节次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降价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精，大悟不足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无尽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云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拓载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吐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木垂玉线，周原显化在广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因而要想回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来救，多堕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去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
要想成佛，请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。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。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清烈弘法显神通。车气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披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大救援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否令。南无天元太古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洪世婷。弟子杨玄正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岛，世所至岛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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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谢
谢谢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大德。后学今晚学习导读完毕，晚安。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，感恩哦。谢谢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大德，一起诵经回向哦。晚安。哦，晚安。新年快乐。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。新年快乐。大雾红展哦。感恩哦。目前的慈悲哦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哦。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。新年大红展，新年健康快乐大红展，感恩。连前贤晚安护领任晚安，前贤们晚安护领任晚安，连前贤晚安，感恩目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